安静是用听的，你可以听出来很安静，所以你要找一个理由做一个什么声音，让人家听起来这边非常的安静。大家好，我是电影录音师杜笃之。其实很多东西是我们没有听过的，但是你把它做出来以后，人家会相信你，那你就成功了。像我们之前做一个蝴蝶的生态纪录片，没有人听过那个蝉破蛹的声音，但是当你的特写大到很特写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做出那个蛹破掉的声音。AI 的技术进入我们的行业，我们去迎接它，我们去想办法去了解它，然后看它可以帮我们做什么事情。我们怎么样改变我们的 workflow 更适合 AI 的时代？我们其实一直在滚动。